巨蛋创作歌手徐佳莹大秀古迹，为演唱会拉开序幕。 台上载歌载舞，大唱啦啦队，展现舞台魅力，嗨翻全场。除了展现歌唱实力，徐佳莹还化身 DJ 大秀混音功力。演唱会上 LED 灯特效全开，声光效果十足，形成美丽灯海，相当壮观。 特别到场助阵，两人展现好默契，飙场相水。两人还在台上互飙台语，却因为被练凳逗得全场哈哈大笑。我是一个秀秀的嘉宾啊，对，一直是一个秀秀的嘉宾，秀秀的，但是我。 徐佳莹和阿令幽默搞笑互动，让全场气氛嗨到最高点，也为这场高雄巨蛋演唱会带来新火花，让歌迷们大呼只为票价。记者蔡中炫，SNG小组高雄报道。